英豪，我的名字叫英豪，17岁，适合高中一年级。今天是考试的最后一天，今天出来的成绩，这也是剧情恐怖游戏啊，恐怖的啊。我这次假期怎么度过？所以我必须要拿到一个好成绩。所以虽然我昨天打算通宵复习的，但是我最后还是睡着了哈，第一天考试就完蛋了。真是雪上加霜，睡觉的时候居然还做了噩梦。这个噩梦怎么说呢，比平时的噩梦更恐怖。虽然我不记得记得不是很清楚，但是肯定特别恐怖没错。希望这次考试成绩不要像噩梦一样恐怖。不管怎么说，事情已经过去了，真正的问题是我迟到了，怎么闹钟都没有响。类似于60秒风格的这个恐怖游戏啊，剧情恐怖游戏，好吧。迟到了呢，在没有多久就要开始，若不想太迟，先从现在就开始跑，会不会太晚啊？跑起来 shift。谢聪送的瓦林荧光棒，谢聪。喂，跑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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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疯狗一样。是谁啊？还是别的学校笑？哇，这个妹子这么漂亮吗？啊，跟她搭讪，跟她搭讪，搭讪。夜色非常漂亮，我操！因为我一直盯着那个女人，她发现我在看她，并露出了不太高兴的表情，看我。他的名牌叫寒夜色啊，寒夜色什么呀？哦，还看貌似考试的样子，照你这样慢慢的跑过去，不会迟到吧？谢谢谢谢，可是你，就跟你说了会迟到。理想型的，我操！好，这是恐怖游戏，恐怖游戏。哎，你来了，这小子是世豪。我都说了行尸走肉，它剧情要2个小时，会播到凌晨1点钟，很多人看不到剧情，看不到剧情，这样播的话很多人就会漏过很多剧情。原来是英豪，一般不知道是谁，这个也不错，这个也很好看啊。不知道，总之居然有自杀这种事情，那今天考试怎么办？当然没办法开始，校长和老师都聚在一起会议商议呢。感觉是明奇干的好事，是1-B班吧？那流氓平时也常常抢同学的吃饭钱。如果真的被关进去就好了，这样我们高中生活也变得清静一些，哈哈。期末考试的第一节课要开始了，要回到教室啊。回到教室，这边为什么会有人呢？救护车，谁死了？这是什么？校门口有一个项链啊，一个项链，他们宋智贤老师的啊，放到背包里面去。一件是背包是吧？宋老师的吊坠，宋老师的吊坠。啊，进学校。啊，这个应该是校铃吧？校霸。是不是校霸？你好，不想跟我打招呼是吗？校霸，吓死了！这还没到恐怖点呢，这恐怖游戏啊，剧情恐怖游戏。你离我的女朋友远点，也不要想去了解她什么，最好不要出现在她的身边。C 班的美娜啊，美娜跟美娜住同一个公寓，从小就是好朋友，很漂亮。现在让我滚，那我滚了啊！我操，你让我滚，你妈，你开，你占个道啊！那我怎么滚啊？上楼啊，上楼！这谁啊？干嘛的？高中生，非常正确。我是几几班啊，我是几几班的同学啊，我操，我都不知道我是哪一个班的。宋老师，哇，老师胸那么大，我操，英豪啊，
还他妈黑丝。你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班主任宋志贤老师。宋志贤，那这是恐怖，这个恐怖游戏叫致命切割啊，致命切割，致命弯道，致命弯道，是一个变态的恐怖游戏。我们选择一个啊，不同选择就不同剧情啊，那个选择一个，第一个吧，明哲明吉同学啊，就是那个校霸，校霸很贱的，今天考试后和老师谈一下怎么样？我也给我谈一下，我操，他是不是？对我很感兴趣啊，啊。这他妈的，考试完就马上去他的办公室，啊，这不是黄色游戏，恐怖游戏，我操，恐怖游戏，啊，对了，得把项链给他，哎呀，老师的项链，妈的，我是几班的同学啊，我是几班的同学，我都不知道，这是我的班不 ？F 班，啊，我是二 B 班吗？女厕所。这是女厕所，你不会想进去吧？不让我进去，我操！二年级应该比一年级要忙得多。一 C 吗？还是一啊？啊，这是我的班，这是我的班。哇，老师，老师，我有一个问题请教你，为什么每天早上我丁丁都会变大？今天放学后一定要来哦，快回你的这个课桌啊！这都是同班同学啊！啊，哎，这几个妹子不错呀，啊，不错。哎，这个妹子为什么在睡觉？啊，为什么在睡觉？这个有点古怪啊！她是鬼吗？这恐怖游戏啊，总有鬼啊！同学们，今天是考试最后一天，对吧？按照你们平时学过的，不要紧张，好好发挥就行。第一门考试就是数学，我明明看书了，怎么现在大脑一片空白，完蛋了？怎么就没有一个是我知道的？真的不知道。他做了六道题就犯困，我要疯了！果然临时抱佛脚是行不通的。其二次函数 y 等于杠叉二减四加二，看不懂。七题，老天，七题是什么？我的脑子好像要停止了。哎呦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操，怎么考试的时候突然学校没人了吗？我操！后管，西管，哎，天也变黑了。怎么情况？不是在考试吗？睡着了？这时间是过去了多久？现在几点了？外面天都黑了，我的手表也坏了。怎么没有一个人叫醒我呢？期末考试的时候是互相提醒来着，难道不是这样的吗？难道四个都考好了吗？难道真是想不通，怎么连老师都没有叫醒我呢？那么今天的面谈该怎么办？下班了吗？老师还要找我去面谈，这晚上也是够黑的。最近因为电力的原因不开灯，还好我之前有做的手电筒，那就用这个吧。哎，怎么这个笔记本上面写着英豪我的名字？手电筒，英豪，这是我的桌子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因为有灰尘，现在不能使用。志贤老师，谁能打扫一下空调？哇，这上面怎么有血呀？啊，他妈的！黑板上怎么写满了我们班同学的名字？我的名字也要写上去吗？黑板可以存档，存档。我们出教室，很安静。是谁啊？宋老师，哇，老师，哇，老师，哇，胸好大呀、啊！老师这么晚，哎，他这个眼神好像不太对啊。老师，你好像哪里不对劲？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呢？没什么事，你先过来一下。啊，老师让我过去。如果是要面谈，我看要不明天吧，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应该
还是明天见面比较好。过来。嗯，我让你过来。我操，哇，我是什么鬼？我他突然变成鬼了，老师啊，老师不要，不要强奸我呀、啊！我纯情小处男，从厕所逃出去。蓝色，蓝色，宋老师好像疯了，我应该要马上马上离开这里，还是躲起来？躲起来吧，我的柜子里啊，我的柜子里。卧槽，狂奔，卧槽，柜子，柜子。嗯，怎么了？现在好像走了。